大家好，我是轩妈 YouTube 黄金三小时，如果是我的铁粉，请给我一个 like 和分享。第一次看我的视频，请您静悄悄的给我一个 like， 在这里真心的感谢你。现在是甲流的高发季节，很多小孩都有咳嗽，有一些孩子白天不怎么咳，但是一到晚上咳嗽就会明显的加剧，比如一躺下床就开始咳嗽，半夜突然剧烈咳嗽，甚至咳嗽到呕吐，一整晚都无法入睡。孩子对咳嗽对生活和学习影响是很大的，尤其是夜间咳嗽，咳起来一家人都没有办法好好休息，家长看到也会心痛，恨不得有什么灵丹妙药帮孩子止咳。从本质上来讲，咳嗽它并不是一种病，而是一种症状，一种身体为了排除病邪的保护性反应，并不一定是坏事。那如果说你盲目的给孩子吃止咳药的话，那就容易损伤脾胃，使他的抵抗力更弱，病情更会反复，所以这个时候食疗尤为重要。今天就用琵琶分享一道润肺止咳汤。春风吹过枇杷黄，春末夏初正是枇杷成熟上市的季节。枇杷全身都是宝，它的肉、它的核、皮、花、叶皆可入药，可以润肺止咳，还可以健脾益胃，搭配其他食材还可以防治咳嗽。枇杷全身都是宝，它更是咳嗽的克星。枇杷它性凉，归脾肺经，可清热润五脏，生津止渴，最能润肺利肺气止咳嗽。枇杷含有苦杏仁苷，能止咳去痰，对缓解咳嗽能起到一定的效果，也被称为咳嗽的克星。而枇杷果实以及它的叶子都有抑制流感病毒的作用，经常吃可以预防感冒流感。不仅如此，枇杷还含有丰富的胡萝卜素，比如孩子学习时间长，用眼过度，眼睛干涩，都可以吃一点枇杷，而其中丰富的维生素 B、维生素 C 以及微量元素和矿物质，还能有效的刺激胃肠道的蠕动，达到润肠通便、预防便秘的功效。我们平时大多数情况下都是直接给孩子吃枇杷果肉，枇杷的果肉也是有清热生津的功效，阴虚肺热的孩子更应该多吃。枇杷还可以美容养颜，枇杷内的维生素 C 还可以起到美白润肤的效果，爱美人士也可以多食用。准备250克枇杷，清洗干净，去掉皮，还有它的核也去掉。我们只需要枇杷肉，处理好的枇杷肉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罗汉果，罗汉果是一味中药材，它的性味主要是性凉，味甘，有一点偏甜。它的功效主要作用是清热润肺、滑肠通便，因为它是归经，是肺经，还有大肠经，所以它具有清热药下属分类的一个清热解毒的药。罗汉果的功效与作用：一、清热止咳。罗汉果性凉味甘，含有低甘露醇、甜甘等物质，有生津止咳、清热润肺的功效，对风热咳嗽、肺热咳嗽、暑热口渴等症有一定的防治作用。第二，可以提高免疫力。罗汉果中含有十多种氨基酸、多糖、维生素、黄酮类化合物以及人体必需的微量元素，有利于提高机体免疫力。第三，可以美容护肤、延缓衰老。罗汉果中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C， 具有很好的美容护肤的功效。此外，罗汉果营养丰富，富含蛋白质以及各种天然营养元素，可以为皮肤的新陈代谢提供足够的能量。罗汉果清洗干净，把它切碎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0克麦冬，
麦冬是中医临床上常用的中药材，人们在出现感冒或者上火等不良症状，经常会服用它。其实麦冬还有多种不同的功效，而且在日常生活中，人们适量吃一些麦冬，对维持身体健康还有极大的好处。麦冬的功效与作用：一、提高身体免疫力。平时人们适量服用一些麦冬，能吸收丰富的多糖和微量元素，而且能提高人体多个内分泌器官的功能，并能增强身体的抗菌能力。它还能促进人体免疫细胞再生，对增强人体自身免疫功能和提高人体抗病的能力都有很大的好处。第二，保护心脏。麦冬对人类的心脏还有特别好的保护作用，不但能营养心肌，促进心肌收缩，还能提高人类心肌细胞的吸氧能力，可以稳定心率，也能防止心脏功能减退，对人类经常出现的心梗和心律失常有特别好的预防作用，经常用它泡水喝，能维护人类心脏健康。第三，可以润肺止咳。麦冬是一种润肺止咳的中药材，它能滋阴润燥，也能化痰止咳，而且消除人类呼吸系统中的炎症，能维持呼吸系统健康，对人类经常出现的咳嗽、痰多和气喘等症都有特别好的缓解作用。另外，人们因为吸烟不足导致心悸和热病时多服用麦冬，也能让病情好转。接下来把所有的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上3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麻烦动动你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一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我们打开盖子，再加入适量的红糖调一下味。红糖可以驱风散寒，对人体活血养胃有特别大的作用。一些宝妈大多数都会选择红糖来恢复自己的身体健康，不光如此，喝红糖水还有驱风散寒的功效。红糖对人体的新陈代谢有很好的效用，把红糖组织融化，我们就可以把它盛入碗里慢慢享用。如果家里也有小孩咳嗽或者老人咳嗽，都不妨可以试一下这一款枇杷罗汉果麦冬汤。这一款汤可以补肺益气、养阴润燥、清热止咳。家里的孩子得了甲流或者新冠高烧后又有咳嗽，在病愈后消化好的时候都可以给孩子吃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